你误会了，我没跟你说话，我跟他说话呢。妈的，这城里有亲戚，咋不早说呢啊？
去买块表呢。干啥呀？新买双鞋。哎呀，厉害了，我的哥，承让了，我的弟。Bass, bass。我有点不好意思呢，要明年吧，明年吧，不好意思，这，哎呦，这兜儿没拿呢。